多大的膨胀螺丝配多大的钻头，网上说什么的都有。打的大了放进去很松，打的小了放不进去。现在我们有3个不同直径的钻头，8、10、12。今天我们打几个孔试一下。现在是对应的是 M8、M10 和 M12的膨胀螺丝。现在我们逐个敲进去看一下。实验证明，多大的膨胀螺丝用多大的钻头。刚才我们已经砸进去了，刚好。但是呢，大部分我们买的膨胀螺丝都不是国标的，有的不是大就是小了。我的个人习惯呢是打孔之前先拿膨胀螺丝和钻头进行对比一下，如果合适的话，我们再进行打孔。安装维修记得关注酱多多。